如果你看我这条视频你都还在咳的话，直接走医院头去。我是从12月19号就开始咳，又咳，身上又痛，然后打喷嚏，起码一天打几十个，然后鼻塞。我当时就直接走诊所去噻。嗨，我老妹儿开药呢，很多人都晓得我推荐我老妹儿吃药那个地方，开了个3天就没好，然后又开了个3天，反正断断续续可能有个10天，因为拉那个药还是有点凶噻，我感觉是想结束药嘛，吃了就好了。就没得问题的了。隔了2天又开始咳，躺下床铺马上咳，要咳个15分钟，要么就是半夜咳醒。我也没有去医院，我就去，比如问我妈呀，问身边的人啊，这些。当时我儿也咳，我妈也咳，我爸爸也咳，我就都问他们都是反正10多20天才好，我就没有想那么多，我就跟着他们2个药在吃。直到1月21号，我就开始没咳了。中途潘半夜子跟我讲，这个又咳了，那个咳了2个月，就是院头去看了。哎呀，我就黑得不得了，但是我依然没有去医院。我是1月18号出去耍的，1月18号的前1个星期，我就喊我儿去做了个检查，因为他也咳噻，结果他就是支原体。哎，那做了我都没做，我就想到，哎，那支原体我也支原体，我就按照这个来医嘛。我去耍了回来，我觉得不对头，我也没有去看肺，也没有去照 CT， 我就去做的抽血嘛，结果甲流支原体都没得，医生就说，哎，你这个正常，就喊我回去了。紧接着就过年了，我想到，哎呀，简单一抽多又要喝酒，我就更没管这种事情了。可能初六又开咳，而且咳得很凶，我就上网搜，如果正咳长达2个月或者1个月，全是肺癌。黑得来哦，夜子不敢睡，就是黑得来发抖抖，然后夜子不断的在网上找，想找点病轻点的都没找到。白天没咳就没想这种事情，但一咳我就想去搜，一搜就要遭黑了。然后只要大 S 这个事情，我就彻底就慌了，马上去挂号。我就跟那医生叭讲，医生就说正常，给你开点药嘛。我说不，我说我要做 CT 肺功能、支气管炎，我说我都要做。然后医生说，要不就先做个肺部 CT 嘛，再给你开个药。你晓得个药好钱不？7块钱。前面1-2个月起码吃药都吃了1000块钱，我想7块钱东西找医的好。然后我就去照 CT 噻，照 CT 这2天我都慌得不得了，因为我要说要2-3天出报告嘛。这2天我就吃了那个几块钱的药，我就没有咳了。今天下午我的 CT 报告就出来了，我很紧张。结果点问题都没得，点问题都没有，就是连姐都没有。我一下我就觉得我又活线了，我肯定就复查，我就找医生噻。结果我只是就是让过敏性咳嗽，吃抗过敏的就好了。所以发现自己哪个有点点的不舒服，真的不要像我一样的，先在网上去搜，先把自己黑一遍，黑完以后就有可能更不敢去。其实可能是很小一件事情，把自己想的，我都想着我儿子好办嘛，这些都想出来了。我的互联网姐妹们，如果哪个人不舒服，甚至是咳的哈，去医院去照一个片，做一下那些检测，说不定其实就是可能过敏性咳嗽而已。祝大家2025年都健健康康的，拜拜。